对对对，台语歌，因为自己觉得从来都没有唱过，而且自己身为我的祖籍是台湾新竹，然后身为一个台湾人，一首台语歌都不会唱，也真的说不过去，所以这一次会跳台语歌来唱。会有，不是在不会在台上面演戏了，那会有自己拍过的戏的片段，会有一些歌会唱啊，对，因为很难找人过来跟我一起演戏。